好，我是九妹小美。今天呢，我来到了美丽的柳州融水梦屋苗寨。那在这里要挑战一下融水苗族的百鸟衣。这个织系的苗族衣服呢，很有寓意，特色鲜明，别的地方也没有穿不到这种衣服，所以我特地来到了这边来拍摄。先穿裙子，这样这是我们苗族的百褶裙，它这边的百褶裙很有意思，像蛋糕裙一样分成了2层，一层短的，一层长的。对，这还有一个小的，还有一个小的，就是哦，还要加第3层啊。它这个制式跟我们的西部苗族呢很像，就是也是属于这种有很多褶子，但是它是属于中部方言苗族，它融合了很多这种刺绣加百鸟的这个制式。羽毛传说是苗族的这个图腾之一，有我们的鸟图腾，比如说我们的头上的那个银翅，很多人说我们苗族头帽上的那个银角说是牛角，其实这是一种误解。苗族的图腾是鸟图腾，没有牛图腾，牛图腾是外界对苗族文化的一种误读。那我们这一个呢，就是我们用非常典型的一种，又把鸟元素文化融入到服饰文化中的一种服饰形象。现在我们就来戴上这个有银翅的，好美啊！哇，好美呀！好，现在给大家呈现一下什么叫做